个信息，就是说空调不 work 了。因为这个房子是挂在市场上要卖的，然后顾客搬出去之后呢，然后那个管房子的人也不知道，就是也不知道那个也没有查这个空调是不是 work 的。所以现在有人看房子之后发现里面的空调不 work 了，现在过去看一下是什么问题。他光是说不 work 了。OK， 现在过去要大约开1个多小时。哦，室外机吹冷风，OK， 我们看看是电容坏了还是压缩机坏了，只有这2个原因，或者是漏氟利昂了，但是好像一点那个热气都没有。你先把它拔掉，先查一下。是不是capacitor坏了？capacitor 起一下。它这个现在有那个什么，把室内机关掉，因为这个上面有电。如果你取的时候不小心碰到这个电的话，有可能会把室内机的那个 fuse 烧掉。然后呢，先把它关掉 ，OK。先把它关掉，你一关掉之后呢，然后就没有电送出去了 ，OK。你关掉之后就没有电了，就是信号电就没有了。现在这儿拔掉的呢是这个主电，你看现在弹起来了 ，OK， 弹起来了，也就是没有电了。这两边的是低压信号，当你里面需要酷的时候，需要制冷的时候，它就有24伏电压，然后送过来之后呢，后面产生一个电磁铁，那个电磁铁然后就把这个吸进去了 ，OK， 一吸进去之后，它一接通电，然后风机和这个压缩机就开始转了 ，OK。现在要开始把这个打下来。你看一下啊。这是美国造的呢 ，Made in USA，OK。我们先把它断一下电，不是断一下电，先把它 discharge 一下，先把里面放一下电。那现在我来测一下 capacitance，OK， 现在打到测 capacitance 上面，然后我看哪一个是 Herm， 这是 Herm， 这个是压缩机 ，OK， 这是管压缩机的。哇，这是管压缩机的。现在你就把压缩机的这个取掉就可以了，中间的那个拷门不用取。OK， 我们看一下啊，把这个放这儿，这样的话一测就马上可以看得到。OK， 这个是 Herm 压缩机 Herm，OK， 然后拷门是多少？45。哇，很有可能是压缩机坏了。你看，45，这是好的。你看，看45加7.5，也就是说呢，是那个什么是好的？这个电容是好的。哇，压缩机有可能烧掉了哎。压缩机有可能烧掉了哦，这是一个不好的现象。
现在的话，我量一下这个start线是不是好的？这个从上面上来了，这是压缩机的，看，这压缩机的线。OK， 我们现在量一下，我们来测一下这个压缩机是好的吗，还是坏的？就是一边连到这个压缩机的，现在是量其中的量这个 start 这个线圈 ，OK。压缩机坏了，压缩机坏了，然后呢，我再量一下其他的，测一下 common 的这个线。哇，这是压缩机坏了，压缩机坏了。我给他发一下，压缩机坏了。我看一下烧的原因是不是里面没有氟利昂了吗？还是这个机器老了？因为我记得他说是别人给他装的是二手的。别人给他装的，当时装的这个二手的空调啊，千万不能装二手的。装二手的东西，因为尤其是在路易斯安那里面的系统，人家换掉的话，把它退下来，那肯定是有原因的。一般的话都是换一套新的，一般的话都是室内机漏。如果室内机不漏的话，他们不会换新的。所以呢，这就是为啥千万不能换那个二手的。你就是投资房的话，也不要装二手的。装二手的话，你肯定是会有问题。你与其装二手的这个整个室外机，因为你不知道它的历史，你还不如换一个压缩机呢。你还不如换一个新的压缩机呢，就是在你的那个空调的那个上面换一个压缩机。OK， 我来测一下。我测了一下压力，里面只有60个 PSI 机了。哇，你看里面这个是漏氟利昂造成的。哇，我现在到室内，我刚才给主人打了个电话，到室内去一下，到室内看一下是不是室内漏。现在的话，因为我刚才进来的时候，然后它那个风机是转在就是里面的，但是呢，那个声音好像不对劲，好像呲呲呲的声音。我来光打到翻上，光打到这个 on 上，因为刚才我去关室内的时候，关关室外的时候，然后我把这个饭也关掉，它刚开始那个饭放在 on 上，我现在听一下，现在光开这个室内机，这边有装修的，是的。OK， 听一下啊，那个声音好像不对劲，沙的声音，听，你听，就是，好像是不对劲。OK， 好像是磨哪个地方，OK， 我们打开室内机看一下。先把外面的拿掉。这个是纯的一个，先把电断掉。你操作的时候呢，最好先把电断掉。好像是哪儿有摩擦呀？那去。哦，果然，哇，是的，掉下来了。你看，这个东西掉下来了，看。哇，怪不得那个轴回去磨那个，看，整个掉下来了。哇，我把风机取下来了。
风切，你看到没有？它是那个风机没有坏，但是呢，这个叫什么来着？这个那 Blue Whale 的那个这些片那个 blade， 然后从上面脱落下来了。你看，你听到的那个风机其实只是这个在转，然后呢，这个东西没有转。你看，这个怎么会掉下来呢？你看，这个怎么会掉下来呢？哇！你看，拿到门口来，哇，特别重了。你看，哇，这个东西掉下来了，看，从这上面掉下来了。你看磨的，磨好长时间了。你看磨的，哇，它是这样。这个风机没有坏，它一直在转。然后呢，但是这个 Blue Whale 这个 whale 从下面掉下来了。然后呢，你听到刚才刷的声音，然后就是在这个上面，你看，一直等于它掉下来之后呢，它一直挂在上面，但是呢，它又跟着它通过摩擦，然后可以转动，你看。所以刚才我在上面一摸，怎么就这样？但是呢，我一摸这个轴还可以转，但是呢，这个的话来回摇晃，结果是这样的。哇 ，OK， 这个这人为弄坏的吗？还是怎么回事？这个也偶尔也会有碰到这种现象，但是这个奇了怪了。我给它查一下浮力啊，查一下，如果是有漏浮力昂的话，哇，这一个整个都要换了，看怎么来解决。对，它这个地方接口的地方，然后下面好像稍微有点漏，我紧了一下，然后都是 Blue Whale 换上之后，然后测一下这个地方。OK， 我把这个 Blue Whale 给它取下来了，你看看到没有？这个就是它那个什么掉了，它应该是在中间，然后那个都粘到这个上面，然后呢，它转的时候，然后带动这个转。你看现在这个磨的，你看，这个风机应该是好的，因为我可以听到它转。你看上面磨的这个铁沫子，这个铝的，这个铝沫子，你看铝的磨的这个。OK， 然后我拿回去之后，我那啥一下。拿回去之后，我看我办公室有没有旧的，有的话我今天再回来，今天回来给它弄上，没有的话，然后只有到星期一了，然后去买一个一模一样的。因为刚才我测了一下，那个是 caution， 那个压缩机只是 caution 的话只是注意，就是马上快坏了。然后但是呢，它不转呢，然后可以这样来操作。室外机的那个压缩机呢，我用一个室外机的压缩机，我用一个hard start kit， 应该可以帮助它启动，应该可以启动起来。所以呢，我就是给他，因为他这个房子正在卖嘛，所以呢就花最少的钱能让空调转。现在就是室外机的压缩机，我用一个 hard start kit， 然后来帮它起来，应该可以起来。然后根据我的经验，然后这边的话，那个会漏浮力昂的地方，我给它拧一下就行了。然后呢，把这个 Blue Whale 换掉，然后再充电浮力昂，然后这样应该就可以把这个空调弄转。我看我这个 office 里面有没有这个一样大小的，有的话我今天再回来，没有的话只有星期一了。OK， 现在走了，要开1个多小时车。好了，锁上了。OK，再确认一下。
然后呢 ，OK， 没问题。门锁上了，走了。现在回去了。他这个因为是周末来的，要是周一到周五的话，然后我在 local 就可以直接买上这个 Blue Whale， 然后其他的我都有，就是 Blue Whale。Blue Whale 的话很少坏，但是呢也有，偶尔也有，偶尔也会有这种那个 Blue Whale， 我本人就遇到过2次。好了，拿了一个一模一样的那个 Blue Whale， 然后现在过去换一下。刚在家吃了个饭，然后找了一下一样的。现在2点21，还有50分钟到。OK， 哇，希望能把它弄转。这个首先是 Blue Whale。把它放回去，然后呢，那个地方漏浮梁的地方我给它紧一下，应该可以。然后就是冲一些浮梁，然后呢，最关键是压缩机要弄转，压缩机要弄转。压缩机就是放一个 hard start kit。好了，你看一下。看一下它这个 wheel， 你看，这个就是这个 wheel 必须是 mount 在这个上面的，它现在从上面掉来了。你看，你要仔细看一下的话，你看，它那个已经切割的已经，因为它一直在转嘛，一直在转。你看 ，OK， 然后我这个和它一样大小的，看。OK， 然后一样大小，我当时量了一下，然后呢，你要还要考虑到这个转向，这个转向的问题 ，OK， 然后高度 ，OK， 高度你看它稍微矮一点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它已经这个拱起来了，所以你要是量这样的话，就是你买这个 wheel 的时候。你要考虑大小，一个是 diameter， 就是叫什么来着？叫直径，然后呢，再一个就是高度。这个中间的这个 hub 这个孔的话，现在都是1/2的，OK， 你看，哇，应该发生这个事情的时候，肯定会猛的，就是这个声音特别大。应该是猛的声音特别大，它这个虽然这儿你看，虽然这儿特别多油啊都，但是它是应该是好的，因为我可以听到它呲转。OK， 现在的话把它放进去，然后你要是取这个的话，然后。要把旁边的钉子打开，不然的话你这个 wheel 取不出来 ，OK。然后呢，要放一下，两个手把它放进去。然后呢，这个 hub 就是后的这个轮子的，然后呢是在外面，是在风机的对面。你看风机是蒙在这儿的。然后呢，这个 hub 这边要对着这边，要对着外面 ，OK。现在有2个手，好了 ，Blue Whale 给它放过去了。你要是想看就是怎么样来 mount 的，然后我经常有其他的视频，然后都有怎么 mount。然后 mount 的时候呢，一定要把它放在中间，OK。然后呢。这个销子一定要顶在这个 shaft 的这个平的这一边，你看它专门有个平的 ，OK， 然后掌握着这2点就可以了。
然后还有就是那个什么，还有就是你这个wire，然后要靠着靠着外面，你这样的话，尤其是你换这个 motor 的时候，然后你有时候需要调方向 ，OK， 这就好了。然后现在把它放回去。可以给它放回去。哇，这个非常重，这个非常重。OK， 哇，这非常重。刚才它那个桶我可能需要一下。你当时拿的时候好拿，你朝我一拉，然后别在那个地方，然后呢，人下来，一个腿在下面，一个腿在上面就可以。但是你往上放的时候，哇，看能不能站上。哇，太难往里放了。拿的时候，因为它这个就挡住了，然后呢，但是你，我这样斜着，然后把它抽出来了，这边稍微挡一点没事。但是你往里放的时候，你要直直的放进去，因为它要两边要卡在那个槽里面，然后这样的话就太难了。这是安装的人 ，stupid people， 应该他躲开这个门，然后从这边稍微搬一下往这边。然后就可以让开这个门。我刚才拿这个门的时候，当时就有点困难。哇，现在刚才试了半天没试进去，现在带上头灯，因为我刚才没有带头灯。看到没有？那个槽，这个槽。后面一个槽呢，在最里面。哇，先带上头灯好一点，然后再试一下啊。哇，终于放进去了。然后看那个的，看的，就是两边要slide进那个槽里边。OK， 现在再用螺丝把两边 mount 上就行了。嚯！特别热，特别热，看到没有？非常热。我这把两边都打开，让那个风通过。你看，非常热。OK， 现在把它放回去。好了，放上了。我来试一下，这次那个声音不应该是那样的。OK， 哇，然后先打到昂上，光是风机，我们测一下。行，看，完全不一样了。我来的时候觉得那声音不对。你要是前面那个视频，你听一下，完全不一样。OK， 现在风机的问题解决了。哇！现在到室内弄那个 5-to-1 kit， 我到车里面去拿一个。哇，太热了！看，88度。